所以在东西寄给他的时候，那生意结束，所以说售后了嘛。对，售后的话，你给他一个很 special 的 gimmick 或小礼物，对不对？没错，这样人们就会记得你，而且会制造出口碑。哎，我讲了我一个好朋友啊，他做领带的，他叫林清龙先生，他也算我的粉丝，也是我学生，虽然今年已经50几岁，好吧？他从年轻的时候就开始在卖领带，在做领带，他是。在过去那个是第一品牌领带，像现在人不太打领带，所以不知道啊。但他很有头脑，虽然50几岁啊，他就是在售后做得非常好。他卖领带嘛，你买领带在现场之后啊，那么就说林先将买的领带好不好？选在那边有很多pin，那个pin叫什么？叫做的领带夹，你可以选一个。他知道你选了，不是随便拿给你，你选随便都可以选，好不好？好，如果你买3件以上的话吧，他会送你一个东西，那是我很喜欢的东西，是我一直接的。那时候他会送你袖扣，明白？袖扣，就是他这些都需要钱的呢，他送，特别是我喜欢穿衣服，穿有袖扣的吧，很简单，多买的。2件衬衫就送袖扣，我的就跟你讲的是一模一样的，在网络上他也在网络行销，网络上行销，你选这东西之后，他也会给人家一个惊喜，可能就送你袖扣啦，或者送你这个领夹啦，或者可能再送条领带都不一定。那还有点他会就送คู棒，这คู棒就是很简单，请你拿着คู棒来我店里面选领带或选东西。更厉害，所以说售服务的话，你必须要跟这顾客保持很好的顾客关系啊，最好让他能够直接到，如果你有店面，直接到你店面再过来买东西或让再体验一遍更好。所以在售服务这一关就是生意成交之后，不只是安全把东西送达到那边以外吧，你要再给他一点点小的诱因，让他记住，让他能够帮忙在你的朋友之间去口碑嘛，这是售服务需要做的事情。我另外还忘了提掉，售服务要快呢。如果不快的话，现在的消费者都很挑剔你太慢，他就嫌你什么太慢，对不对？所以怎么样建立一个快速的机制在售服里面也不能少，特别是顾客有抱怨的时候，对，你要赶快去解决，就是好像火起来了吧，你要慢慢看它火长大，对不对？星星之火足以燎原，要干嘛灭火？要快灭火，然后灭了火之后，我觉得需要做一件事情，心胸要够大，人家告诉你这事情的时候，真的。要给他说声谢谢了。如果他不说的话，你永远都会错误下去。所以心胸要大。所以我的建议就是，我做法也是如此啊。他指出我的问题点不对的话，我一定 double 还给他，要加倍超过他的利息还给他，这样会更好。那在后段这边你再说说看，在网络上的售服务可以做到什么样程度？因为我觉得很重要，就是其实你在实体买东西啊，很多你买完回去，店家问题会给你退货，因为你买完可能拆开包装了，他说你已经拆开了，你已经穿过，你已经用过了，你已经吃了，你怎么买不回？但是网络上啊，因为其实刚一开始我就提到，网络跟实体最大的差别就是网络上你只能看到、摸不到，然后收到也用不到，所以现在网络购物有一个很重要的趋势，就是售后服务一家比一家好。怎么叫好？第一就是送货速度一家比一家快。以前可能是什么订了网购之后，你还有10天、15天才来。我现在有些5天、3天，还有当天。没有什么5天、3天，还有8小时就到。对了，我跟你讲，不要说1年前吧，就算最远1年前吧。我说怎么那么快？我才给他第2天就来了。对啊，我也是有时候晚上在网上看一些东西，可能凌晨12点1点才订，隔天早上9点就送到我家了。我这4点，我说踢笑了嘞，那一样我是晚上订的，他4点钟送来，跟我以前经验比啊，那还2天3天，因为我喜欢在网络上买球鞋啦，买那些也是年轻的东西，哇塞，有够快的，有够快，对，那买那个书也是一样，这书跟杂志也都很快，大概好像现在是24小时之内就会到达。如果太慢的话，真的不 OK。没错。
这个很重要，这个也是服务的体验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人家订的货当然是希望赶快收到的，如果你让他等太久，甚至有些等太久，像你今天有些商品是有时效性的，例如像什么，例如情人节快到了，对不对？2月14号情人节快到。你今天在网络上订了一束玫瑰花，或者是情人节的女朋友的礼物，那你当然是2月14号前拿到嘛。结果你搞不好1月底就订了，然后你想说啊还有10几天，2个礼拜应该来，就它物流太慢了，物流归你说对，2月15号它来了，你还要这个花跟这点中国大陆淘宝网他们做的很厉害，做的很好，特别是光棍节，你还记不记得光棍节？11月，所以他们因为这样子的东西导致这种物流网，他们在这方面绞尽脑汁，怎么样在节日之前一定要安全到达，如果没到达就造成抱怨，或者抱怨连生意都没有。因此在售服这一块就是你的物流体系，任何说要很健全要快啊，不只是产品，而是呢你的物流的部分做得好不好，做不好就毁掉了。对，因为网络最重要的就是你要把商品寄给消费者，你要透过物流把商品传递给消费者，所以物流的这个速度其实是售后服务当中很重要。还有一个就是你的你退换货的机制。对，他说这也很重要的，因为你看现在的很多网拍，从可能5年、10年前，你买回去拆包装跟实体一样，就不能给你退了。对，然后你退，你还打电话过去，大家说就讲一堆借口。现在网购已经很多的商店无论是台湾、大陆，已经做到说，你有7天鉴赏期，有些14天鉴赏期，甚至还有1个月鉴赏期。有1个月下，还有1个月鉴赏期，就是你买回去用啊，打开怎么样，穿啊怎么样，你1个月，或者是你用了20几天，觉得不满意。所以你退，而且你寄回去，他不会问你原因，你就直接全部退费，甚至有些连运费都帮你出，像阿里巴巴、淘宝网、天猫网他们现在还有所谓的运费险、退货险，知道那个多厉害？就是你在上面订购东西，以前你可能退还回去，你可能运费要自己出。台湾其实像雅虎PC Home普遍这些网拍都是你要自己出这个运回去的费用，可能至少几10块，有些大一点的包裹远一点，可能要100-200块、200-300块。那大陆现在淘宝它怎么样？它有些商家，他寄给你的同时，他会帮你直接保运费的退货险，就是说你假如退货不回来，你不仅仅不用出钱，而且那个保险公司还会退还你可能5块钱或者是10块钱的运费的钱，5块钱或10块钱人民币它运费钱，甚至有些还一次退你25块，它等于说你退回去不仅仅你可能运费才花10块，可是他退你25块，你不仅仅退回去也没有花运费钱，你保险公司还要赔你钱，你还多赚。这个是非常非常大的一种风险逆转的概念。以前我们都可能觉得客户你可能买一个商品花了有些便宜的，可能网拍衣服1件299，你退回去要花120的运费。对，我本来想说我要不要退啊？我买了299，然后退回去120，那我等于还多花120，然后东西也没有，那我只差170块，不如不要退。对，这个其实就是对客户来说，他会觉得我承担很多的风险。我万一买很多网拍的衣服 size 小你买回去不能穿，你要怎样？你给妹妹穿，还是怎么样？在网络上自己再卖掉，你都觉得很麻烦，都很累啊，那好累啊。你买了当然是觉得看的款式喜欢是要自己穿，就买了自己不能穿，太小太大，尺寸又不能退换，或者是退换，你就要自己出运费，你等于是额外又被拨了一层。你买299，你要你运费运回去又花120，你等于假如他再退还给你，换一个 size， 你等于299 300块加120，你等于花了420才买到一件。因此，退换的系统跟机制也是目前要售后服务当中，对，在售后服务里面的应该讲最后1里路了。对，因为客户如果他买你的东西，特别是在网络上通过 internet 去买你的东西，它很重要的，像我自己或者是我身边的一些年轻的朋友，我们都会看，他有没有可以退货，然后退货要不要自己出钱，然后他的满意保证是几天，甚至实体像一些卖场，像美国的像 Costco 也是，他可以洋芋片吃到剩最后一个拿去退，他还会让你退，他就是可以提供这样子的服务。虽然说他1年可能要收你1200的会员费，可是大家会觉得物超所值。对，因为他的服务实在是太好了，你回去退换货，店员不会问你什么，不会叫你要怎么样把一些什么收据发票，然后我可能几个月前的或者怎么样的发票，我要找回来，很痛苦。他会无条件让你100%退货，这个就是他给客户的保障。所以为什么很多人愿意去那边去买东西，这个是很重要，这也是提升你销售的一个非常关键的因素。
现在环境变化很快，啊，那个消费者意识又抬头了啊，因此现在做生意的那个赚钱的难度真的越来越高，提高了啊。如果我们在行销这一块啊，没办法跟上现在消费者的需求跟想法的话，还是老套用原方法做的话，告诉你准备要被淘汰掉。当然，我们听到的所有事情，包括林伟会讲的，在整个环节上、形式上的变化，就不得不用新方法、新概念。没错，你要抓住消费者、你的客户呢，他什么的心。对，所以心理学我谈，想在最后我想把它总结一下吧。销售。在这销售的过程当中，其实怎么去打动顾客的心？啊，是唯一的销售的秘密的核心。对，这是我想如果关键秘密，现在关键的秘密在哪？就是心，因为人们都是这样，心一动，心动开始才行动。这跟交女朋友是一样，一模一样，一模一样啊。千百次感动比不上一次心动。对，非常好。林伟这说的一针见血啊。我要说的，在现在那么竞争环境之下，你必须要去了解。去摸清楚顾客心里在想什么，然后给需求，给顾客他要的，顾客不要你不要给他，然后去造成麻烦。所以现在在实体行销里面，我先做个结论：实体行销里面要给顾客愉快的感觉，在互动交流过程给他愉快的感觉氛围。一个当然在整说明的过程当中，你要简单扼要，要详尽以外吧，你偶尔要赞美他，肯定他。人们都喜欢听好听的话，甜蜜的话都所以在沟通过程当中啊，当他有实体的感受，就你要说一些甜美的话，不管他讲的话你觉得 OK 不 OK 吧？你要反对他这，你要先说一些肯定的话，你说的挺有道理，谢谢你提供这非常好的意见吧，我多说这方面的话，嘴巴要甜一点啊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你要抛弃以前那种很硬邦邦的专业性的说法，因为人们不喜欢听这种东西，所以现在有2条路可以走。第一个叫故事行销，第二个叫感动行销。往这2方向去做的话，你很快可以接触到顾客的心，打动他的心啊。这是我想说，在整个行销的环节当中，现在所有人员要努力转移焦点，不要再硬邦邦的用专业名词或用专业术语去介绍，拉远了你跟客户的距离。对，还要软性一点，软性的客户听得懂的语言，然后解决客户他心中的最重要的那个问题是困扰。手段就有2个，感动行销跟故事行销。那另外一点，最后我要说的是，我们的观念想法都必须要改变。要改变就要不断的学习。所以我们要常常去见证、去观察一下现在所谓的成功的企业或成功的 top sales， 他们到底怎么去做啊？那方法之一，我觉得我们的节目还做得上有一个水平，对。我希望你们常来看O2O的，我跟林伟一起录制的，符合时代性的，而且非常有时效性的东西。要跟你分享，当然除此之外还要看看书啦，要听听演讲啦。那偶尔我认为一个话，要常常跟这些 top sales 在一起，哇，这个东西，没错啊，这是所有的销售的秘密，大概我把核心部分都跟他讲了。但大部分的人啊，他想要接触这样子的 top sales，很多 top sales 可能高高在上，甚至你根本不认识他。他有时候你认识他，他也不愿意像我跟博士这样把核心的一个价值跟一些策略跟你分享。他可能觉得，我假如跟你分享了，你会不会来抢我生意？会不会你就变成 top sales 就把我干掉之类的？对，很多人其实会担心，他不会像我跟博士这样，会愿意 share， 愿意跟大家分享。对。但是其实我认为很重要的就是，像我跟博士跟你分享这些 information， 这些好的一些 content， 其实你都应该去怎么样把它听完之后把它吸收起来，然后甚至记笔记把它抄下来，然后运用在你的 business， 运用在你的事业上，去 promote 你的 product， 去销售，然后去 promote 你的 service， 让你的整个事业变得更成功，让你的整个绩效变得更好，这个才最重要，而不是只要看一下 video， 然后觉得我跟博士讲的很正确，然后一直在荧幕前面拼命点头，说对，林根老师没有跟博士讲的好正确，然后听完了看完了之后呢，对你一点帮助没有。我认为
你最重要的就是你听完我跟博士今天讲的这个销售的一些秘密啊、一些秘诀啊、一些好的一些 strategy、一些策略，你要去想看看该如何跟你的 business、跟你的事业去做结合，去做 connection， 去把它结合起来，然后运用在你的事业上面。像我今天博士讲的这些这么多的不同的策略，这么多不同的一些秘密，你可能只要运用其中的随便一个，你只要把一个运用的很得意，可能你的事业营业额，你可能今年就可以翻1倍，甚至是翻2倍、翻3倍都很有可能，甚至加一个0。是的。